人死之后，化作亡灵，收纳亡灵之所，便是镇魂街。我叫夏玲，在一所建筑设计公司实习。原本只想过简单的生活，却误入镇魂街，结识了曹家兄弟，唤出了自己的守护灵——九阳神功，王龙浩气。由于灵怀被我的守护灵李轩辕损毁，我有责任将它修复，便带着塑身其中的西河神珠，与曹彦斌一起踏上了修复灵怀之路。然而，曹彦斌一心履职，却被灵域以携带西河神珠叛逃的名义通缉。人灵记，石龙破九天。人灵记，起，不降火皇。之后，我们更是亲眼见证代表灵域统治的灵甲军犯下的种种恶行。那一刻，我们才认识到，这里早就没了公义。人各有命，上天注定。有人天生为王。哼，今后的龙椅快要姓曹了。有人落草为寇。你会走到哪，会碰到谁，都会一变。告诉我，如今的你到底要什么？告诉我，天下，这才是我们要的答案。只要主公想取天下，哪怕前方有着千军万马，也足够碎裂这大地。我们也有。带着我的火焰，结束这一切。爸爸，连同水儿的这一份，好好的活下去。而我们已经踏上了一条不知道终点的旅程。走身在混沌里，无视着防宇宙秩序，烈焰着贯出朝夕。湮灭百岁觉醒，管他是人什么是灵，神这才是唯一真理。有我主宰天地，宿命贴你当儿媳，向着风，向着雨，向着那废墟和所惧，生死绝境。站到最终的光明。无上神珠，冥界四大神珠之一。此物藏于玉菩提之中，可以预知未来，扭转乾坤。你隐藏在雨林街8年，终于得到了它。哼！若非曹彦斌大闹雨林街，我也没有办法顺利得手。真想不到，一个少年竟然看得如此漂亮。
看来龙斗放他一命果然没错。养虎为患，若放任不管，终将成为大敌。曹彦兵不能杀，至少现在不能。众所周知，冥界存在着4大神珠和3大势力。须弥神珠能够倒退时间，起死回生，传言早已流失，实则落入王国组织手中。王国组织也因此凭借着须弥神珠和王国石骑士，成为3大势力之一。转轮神珠能调遣阴兵，一直为御灵使所有。他们凭借转轮神珠以及王牌战力群英殿，成为目前第2大势力。至于第3大势力，毫无疑问是最强的，便是由你黄甫龙斗领导，如今拥有这无上神珠的神武灵军团。然而现在需要注意的是，此刻拥有西河神珠的曹彦兵。等等，你是说曹彦兵会影响3大势力的平衡？程峰，你过于杞人忧天了吧？程峰，你是否已经用无上神珠看到了未来？放心，这里有能力使用无上神珠的也只有你，我不会介意。因为过于消耗灵力，我没有看得太远。你看到了什么？在不久的将来，拥有西河神珠的曹彦兵联合另外2位武神区，成为最具威胁的第4大势力。什么？果然是养虎为患。让我去对付他，以绝后患。如果将预知的未来改变，无上神珠会失去神力吗？不错，那就将这个未来留着，咱们就来看看，这究竟是谁的天下。快滚啊！穿过这片森林，龙华古楼的宝物，这都是我的了。这空神之森一旦深入，死神可是随时会降临的。你想好了吗？在你面前，谁敢自称死神？7年了，他就在那里。曹彦兵，你带了什么路啊？秋快到了，没必要为这些杂碎浪费灵力。加油啊，小乌龟！如果不跑快点，我们都要成为那些恶灵的盘中餐了。前面就是了。
好像没有追过来了。哎，喂，你们俩等等我！老大，有个家伙冲进来了，我们拦不住他。都退下吧，你们根本不是他的对手。守着这片森林，你是真把自己当爬虫了。石火溪，吉拉，你这家伙还是一如既往的目中无人呐！来我的地盘想做什么？我受组织所托，要杀一个人。哦，谁？曹彦斌，毁了雨林街的那个。有所耳闻。他进了空神之森，我跟随至此。这片森林早就成为你的实验室了吧？作为冥界特别研发部的一员，将亡灵兽化的行为是被许可的。在这里，我只要办好一件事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深入空神之森者，可杀勿论。我们虽然同属一个组织，也不能让你坏了规矩。速速离开这里，不要令我为难。我来这里只是出于往日情谊，与你打个招呼。顺利完成任务才是我的目的。如果你想找麻烦，我倒也不介意。吉拉大人，吉拉大人，有一群人从南边进入了森林，向腹地去了。你怎么到现在才说？大人，我们派去的新一怪全失联了，这才耽误了。行。哎，先别急着走，给你看个有趣的。目前而言，除去极个别无间等级的家伙，最强战力都集中在大焦热这一斗。我研发的魔导仪能够扫描方圆100里以内任何拥有灵力的生物，并且能够精确计算出它们的灵海值。数据出来了，不错呀。其中有个甚至和我相当。为什么有一个数值是问号？问号代表这个人的灵海值在不断变化，没办法准确测量。听说那个曹彦兵是武神区，这个数值应该是他吧？据我所知，曹彦兵一伙目前只有3个人，可这数据中却出现了4个。那就是说，还有个不明身份的家伙也进了我的地盘，还是个狠角色。多出来的那个人我并没有兴趣。告诉我曹彦兵的方位。等等，在这儿就得遵守这儿的规矩。你待在这儿，我去把他的尸体带回来。家伙，他探楼探到哪儿去了？啊！哎呀，还真是没完没了了。曹彦兵，有你这么乱走的吗？这里是森林。这不找到你们了吗？快松开！话说回来，这里究竟是什么地方？亡灵好像也很害怕这里。
这里，莫非就是传说中的空神之森？空神之森，那是什么？一个古老的禁地。走吧，前面的路还长着呢。禁地？我们来这儿干什么？怎么了？肚子疼？你别管，我要走得慢一点。行，被熊叼走了，我可不管。你少吓唬我！袁冰，这里被玉灵使列为禁地，你却依然要来，到底在盘算着什么？北龙，你知道芦花鼓楼的传说吗？芦花鼓楼是这座空神之森中的古老遗迹，据说藏着极其厉害的武器和法宝。但更重要的是，里面有冥界的历史卷宗。怎么突然对历史感起兴趣了？玉灵是隐藏了太多秘密，我父母的失踪也可能跟他们有关。我希望能在其中找到什么头绪。可我听说芦花鼓楼神秘莫测，几年才出现一次，具体位置更是无人知晓。你既然来，难道早有准备？船到桥头自然直。难啊！咱们要做的事本来就不简单。走吧，跟我一起打天下去。混蛋，这个人情还的有点大呀！啊！这俩家伙在那嘀嘀咕咕讲什么呢？哎呀！小的们，出来干活了！总算缓过来了。哦，好像有点不对劲儿啊！有杀气，不管发生什么事，都要保持冷静。曹云斌，那边有个人影。哥哥，不要过来！小亮，你等等，那明显是假的呀！我知道，不管是谁，敢拿我弟弟开玩笑，我饶不了他。这，刚才谁说要保持冷静的？这个雾似乎会产生幻象，我们警惕些。夏灵，你跟紧我。北洛，啊，是美。北洛，你在哪里？这么假的幻术，谁会上当呀？我心里早就放下了，我就站在这儿，看他能怎么着。这男的是谁？北洛，那是假的，假的呀！就算是假的，可那王八蛋的脸，万一是真的呢？看我不弄死他！哎，北洛，北洛！切，没一个靠谱的。灵力，混蛋！别想跑！让我看看你的脸！这是什么？不堪一击，我还想见识见识镇魂将的手段呢。如你所愿，去。作为吉拉大人的改造体，我们拥有比战斗亡灵更加出色的地方。
特殊融合，圣甲虫。力道不小啊！不，这一定是假的。可是，我为什么控制不住自己？妈，我就是好想再见到你。玲玲，快跑！妈，夺魂神花的幻术真是奏效，竟然这么自觉地走进了我的陷阱之中。走开！哦呦呦，还能说话呀？看来毒素还没遍布全身。轩辕，你怎么还不出来？主人，这次是锁灵师所做，我被困住了。别费力气了，招不出来的。现在我就送你去见妈妈。主公，敌人已除。敢拿小亮开玩笑，找死！藏头露尾的鼠辈，有胆量就给我出来！倒是个警觉的家伙。想要取我性命，还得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。你用一双手抚揉我阵痛，你用尽一生驻守为换我自由。若是有风能带走我们哀愁，我多想挽起你手，一路跟踪。月晴朗时候，星光照亮了